人生不认输，走出四角全脱壳，历经那些人生命运安排煎熬，让信仰的光芒总是有不灭的火焰。对啊，就是就去，然后他就去了。他走到那里的时候，他缺，我说我不姓缺，我也不认识，你也不认识我，我也没有对你好过，没有骗过你，就利用你，永远不要再想起我。然后上车以后呢，我就说，好生活，忘掉所有发生的一切。